天父的孩子，今天都好吗？谢谢上帝让你陪我一起灵修。路德记三章十八节，你只管安坐等候，看这事怎样成就，因为那人今日不办成这事，必不休息。你知道吗？如果你愿意照着上帝的旨意，在安息里工作，收获会更多的。圣经路德记记载了，路德在田间工作，拾取麦穗，直到晚上，他得到了约有一一法的大麦，差不多够吃十天。当然，这个收获已经很不错了。但是当路德听了婆婆的话，安息在他的救赎者波阿斯的脚前，他不用辛苦的劳动，却得到了足足可以吃六十天分量的大麦。当路德靠自己的力量工作的时候，因为神的祝福，他得到了十天的食物。但是当他安息在救赎主脚前，他得到了六十天的食物，有六倍的祝福。路德的祝福并非到此结束。当路德遵照婆婆拿阿米的吩咐静坐安息时，麦田的主人大财主波阿斯开始有所行动，最后他娶了路德。路德从此嫁入豪门，从一个在路边拾取麦穗的寡妇，直接变成麦田的主人，享受一切。波阿斯就预表了我们的属天救赎主耶稣。当你在主耶稣里安息的时候，他就开始替你做工。你只需要相信，并且享受他的慈爱。当他为你做工时，你会得到更多，远超过你自己工作的成果。因为得获财的能力是从耶稣而来，耶稣是赏赐你的那一位，是耶稣给你机会，是耶稣创造环境，是耶稣给你赚钱的能力。你不是依靠你的努力，不是依靠你的才能，乃是依靠上帝的灵方能成事。谢谢你播出宝贵的时间，我是香香牧师，我要为你做今天的祝福祷告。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、天父的慈爱、圣灵的感动与你同在。奉耶稣基督的名宣告，耶稣已经在十字架上为你而死，又为你复活。因着耶稣的血，天父已经赦免了你过去、现在、未来所有的罪。耶稣就住在你的心里，你已经因信称义，永远得救。你是蒙恩得救的义人，你必因信得生。你的祷告已经蒙神垂听，你已经大大蒙福，深深被爱，备受恩宠。永远记得天父爱你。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， Amen。